如果你是咳不停，咳到好像肺都要被你咳出来的状况呢，这个时候我们会建议使用茶树精油跟甜马玉兰精油，因为这2支精油都含有丰富的铁品烯4醇这个成分，这个成分可以很好的去缓解我们气管不必要的收缩，让我们的肺部得到很好的舒缓。但是如果3到6岁的儿童有咳嗽的状况，我会建议大家使用沈香醇百里香，还有纯正薰衣草佛手柑精油，主要是相较于1,8桉油醇这个成分，沈香醇它也可以很好的去抗病毒、抗菌，而且它也比较温和，对于小朋友来讲会是比较适合的精油。纯正薰衣草跟佛手柑因为含有乙酸沉香酯这个成分呢，可以很好的安抚小朋友的情绪，而且可以让他好好的休息。睡眠还是对小朋友最重要的，好好睡觉才可以产生免疫力哦。